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今天下午，知名足球记者袁野在一期直播节目中透露了几大重磅消息，顿时引发了媒体和球迷的热议，成为国内足坛的焦点话题。首先是关于北京国安的，袁野表示国安换帅是肯定的了，这个已经定了。热内西奥虽然带领国安的亚冠成绩不错，但是个人气质啊，各方面和国安都不太搭，所以热内西奥走人是肯定的。外援方面，国安暂时按兵不动，主要原因就是想等主帅确定后再看。袁野透露的最劲爆的消息是关于特谢拉的，他表示特谢拉可能会引发一场血案。之前所有人都知道特谢拉要去上海上岗，但是这个事现在又没有了动静，为啥？特谢拉规划已经是板上钉钉，但人家肯定不白规划，入籍签四年合同，各项工资、签约费等加在一起，大约需要8000万欧元。除了新政里的规定，每年外援顶薪300万外，其余的部分只能走代言费这一项了。但是巨额代言还没有得到解决之前，新的关键转折出现了，新科中超冠军苏宁不干了，并拿出了杀手锏，要死磕到底。足协新政里有这样一条，俱乐部给你支付顶薪的话，你必须留下，不能去别的中超俱乐部。正是由于这条新规的支持，上港队严俊凌、蔡慧康均完成了续约，所以现在苏宁也决定拿出300万欧元的外援顶薪给特谢拉续约。至于有没有别的公司给特谢拉代言费，且走且看，但苏宁现在绝不能让特谢拉再加盟别的中超球队。要走可以，可以去欧洲，可以去巴西，但不能去别的中超俱乐部。正因为此，特谢拉规划的事近期没有了消息，只因为苏宁在反抗。袁野的重磅消息顿时引爆国内足坛，各大媒体、知名大 V 和球迷们纷纷发表个人看法。特谢拉规划需要8000万欧元和苏宁不同意，迅速成为国内足坛焦点话题。恒大跟队记者潘伟立表示，如果特谢拉规划加入了别的俱乐部，挺心疼苏宁的，支持死磕到底。要知道当年特谢拉是5000万欧元转会费来的，现在免费离队还留在中超，苏宁气不气？现在既然可以有肖像权买单，难道苏宁自己找不到第三方吗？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